北魏的作品被汉化掉，质疑我们汉人的。大和尚，他的形体粗长扁平，表情瘦扁，有的人看到是瘦的，但是他画的是。多少把树啊？那个香啊，开成店，那个多香啊！我流了那哈气啊，大风吹上那哈气啊。就你跟大佛的这个大佛，你看他的态度。上双红鱼架，下
三个朝代吧。
这个呢就更加要精细一些，它的质地呢就所以能保持这么这个。现在是不是损伤很多？它这些主要是自然风化，门格没有被破坏，啊，这是很少见的，最大的幸运。哎，很少见，因为上不来他们，不然我们都看不到了。今天，啊，这里是哼哈二将，这是哼，那里是哈。那明显就是唐朝的风格了。而且这个时候的这个汉传佛教的汉化程度已经非常高了。唐朝倒不能说佛教的鼎盛时期，因为从唐朝开国的时候来讲，这个包括唐太宗和唐太宗的父亲啊，李渊和李世民，他们信奉的是道教，不是佛教。那么当时唐太宗呢，他是要征服西域，而玄奘他是走了西域嘛。回来之后，玄奘啊，以帮助这个唐太宗李世民完成一部记录西域的书籍，叫《大唐西域记》，以此作为一种交换啊。那么唐太宗开始，包括他的儿子唐高宗，举全国之力帮助玄奘来推广佛教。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玄奘又翻译了大量的佛经，因为在这之前中国的佛教主要是小乘佛教，然后他回来之后，中国的大乘佛教得到蓬勃发展啊。他其实唐朝其实是中国佛教一个承上启下的一个朝代啊，真正鼎盛的时期应该是在唐朝之前的南方啊。我们说南北朝时期的南朝，宋齐梁陈啊，这个梁朝出了一个皇帝，南梁武帝萧衍，他是举全国之力来推广这个佛教。我想想是南北朝，然后隋唐，哎，对的。那么这当中梁武帝，包括我们现在汉传佛教是不吃肉的，那其实它不是佛教的宗旨，是梁武帝规定的，对对对，所以才有了汉传佛教不吃肉。还有那个梁皇宝钗，哎，所以是这样一个，所以唐朝它其实是一个佛教发展的一个朝代，它不是一个鼎盛的朝代。但是在书上就是说，这个唐朝它是非常一个鼎盛的。唐朝是开放的，不能说鼎盛。中国历史上，经济、文化、科技最发达的朝代是宋朝，啊，不是唐朝。啊，唐朝是一个开放的朝代，估计就是玄奘那个时候就把那个印度的那边就是进来了，估计是就改。从佛教的角度来讲呢，玄奘解决了一个问题，就是佛教在中国的理论问题啊，因为在玄奘之前，中国佛教的这个理论体系是不完整的，是不完整的。然后他跑到古印度去，把一整套完整的佛教的理论体系带到了中国，而且他不仅是带到了中国，而且把它翻译出来了，对对，就成那我们抽象的理简单的理解，就是从此以后佛教有教科书了，你可以这样去理解，对对对，不然到最后都是口口相传，口的啊，就传到后来就是不一样了，嗯嗯嗯嗯、是吧？是的，谢谢老师、啊。
啊，这里要说一句，就是我们到敦煌的话，看的其实啊，敦煌石窟看的其实真正的是壁画，而到麦积的话，应该看这个造像。不过你们要理解，这里面所有的佛像通通是男性，他不是女性，是隋唐把他人物，应该母性化的。刚才那个有个好像讲解员在说，他说就是他们那个时代就是以这种为美，是吧？唐朝是以风韵为美啊，但是佛教出现了很多偏女性化的一个形象，它不是说让它美，它是赋予了一种思想啊，就是因为中国人讲母性是很慈悲的，很慈祥的，然后这个佛教进入中国之后，跟中国的本土的文化，进行了一定的融合啊，一定的融合，融合完了之后，其实是将中国的很多，比如说儒家的思想，包括道家的思想，啊，全部融入到了佛教当中去。这其实中国今天是三教合流的，儒道释啊，儒家道家和佛教它相互融合的，中国的历史也是在这个思想的融合的过程当中。所以你说这汉传佛教的造像到最后出现了很多偏女性化的一种形象，倒还真不是为了美，它其实是一种思想，母亲一种胸怀，应该这样讲，一种胸怀，母亲的那种胸怀，也不仅仅是母，就慈悲嘛，慈悲感，是不是就是讲我悲字嘛，对，慈悲和智慧。好，从这进去了。哎，这有一洞啊，小有洞天，上面有四个字嘛，小有洞天。这个它这是隋朝的时候，你看像这个完全是汉民族的造像的风格，但是它边上立着的是一个少数民族啊，这是一个少数民族，就说明其实隋到唐跟这块地方的少数民族，我们这里叫陇右嘛，叫陇右嘛啊，整个隋唐的管控整个天下政治的是这个关陇集团啊，是关陇集团，是汉民族和鲜卑族贵族的他们一种联合，所以在这样的造像当中也体现出了，你看这个汉民族的造像的这个风格边上啊，就造像的形象边上，它像这样的一个，它其实不是一个菩萨，它也不是一个神不是一个，肯定不是护法，它就是个战神，它代表的一种是力量，它下面踩的是一头牛。啊，踩的是头牛，它代表的是一种力量，就战神的这种力量。那么在这里也可以看出，就当时的我们讲，西北的少数民族叫胡嘛，当然名字不太好听啊。其实胡汉的融合程度是很高很高的，啊，叫多元化。是的，所以中华民族本身就是多元化融合的结果嘛，是吧？这个是胡汉相结合的。啊，对，在这个宗教上面也有这样的一种反应，在。敦煌也会有看到这样的一种风格。带点佛边应该是可以的。对，那个边带这个。人呢？佛中间。我西藏都去过，我们在广东，但是我上这有点害怕。你要看外面那个山，就是不像这个山。西藏我们都上那个雪山上去，一楼雪山没事。你上去没事、啊？我上去了，我上去就没有，我血压高吗？是哦，那我没事。我上不上这个没事，上到那有点吧，现在上了。因为刚刚我上两天，我真快爬不敢上了，咋不能现在不行了？当心后面。要注意一下。这地方恐高的可能是有点害怕。
龙江，哎呦，天还放晴了，这些坑，这些坑洞都是当年啊，就等于打桩打那个脚手架留下来的啊。整个麦积的石窟是由下到上啊，这个建筑搭脚手架，因为它的整个山体啊，它上面大下面小，就不可能从上面吊绳子下来再找，所以它是下面这个木架子一点点搭上来，对，所以这个脚手架的工程是非常非常大的。而且麦积啊，它所有的造像都是民间老百姓自发在这里造的，那就是。是什么样的一种力量让他们能够做这样的一种啊这样的一种工程啊，我觉得除了信仰没有别的东西了，是吧？所以这些也是当年历史留下来的痕迹。Finished?